但是在梦里，我好像跟他已经认识了很久很久，在一起很久很久。听起来很浪漫耶。然后呢？然后我们一起去了很多地方，最后还住在一起，一起搬家，一起听音乐，一起做了很多很多。干嘛啦？黄宇轩，你这是在做春梦。靠，我哪是做春梦啊，不要乱讲好不好。是你自己说的你们一起去了很多地方，然后还住在一起，还一起听音乐，一起搬家。我哪有这样？我哪有这样？你刚真的这样？刚没有这样。你刚眼睛还闭起来？不好意思，请问一下。所以暂时将你眼睛闭了起来，可以慢慢滑进我的心怀。请问现在店里面放的这首歌叫什么？是伍佰的 Laser Dance。谢谢。我要一杯真奶。全糖维冰。这样一共是40元。好。不好意思，请问一下，你有姐姐吗？你不要误会，我不是在跟你搭讪啦。因为你真的长得太像我高中隔壁班同学了，所以我才问说你有没有姐姐。我没有姐姐，收你40元。没有姐姐。请问要什么？我想要一杯。我想要珍珠奶茶。全糖维冰，真奶全糖维冰，全糖维冰。黄宇轩，一杯全糖甜心。稍等一下啊。好。台湾腔。全糖甜心。没有啦，不要听他乱讲。拿去。真的，谢谢。你今天来的比较晚，维冰都变去冰了，这杯我请。那我请吃宵夜。不用了，10点。